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分享科技产品，体验科技生活。我是若川。已经有好几天的时间没有给大家录制视频了。在此期间呢，若川一直在忙工作上的一些事情，可能在录制视频的这个方面呢，可能稍微有一点点懈怠。但是每年临近年底的时候，我这边都会比较忙，所以说请大家多多担待。在之前的很多期视频里边呢，我都有给大家讲过很多关于语音识别字幕的这些方式，比如说最早的给大家介绍的网易键外，还有后来给大家介绍的讯飞的译智，包括前段时间给大家介绍过的像通过剪映来导出字幕的这种方式。其实给大家介绍这么多语音转文字的字幕导出形式呢，是为了能够让大家在制作视频的时候呢，能够更加的方便。碍于很多家公司都有这种收费的环节嘛，大家其实也有很多情况下是不想付费的，所以有些软件我们在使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它就开始收费了，我们就不能使用了。另外一些就是我们通过外挂的这种方式来达到我们所想要的那种效果。但是其实这两种方式啊，目前来说我觉得都不是特别的稳定和安全吧。但是大家不要担心，接下来呢，我想要再给大家介绍一款这种语音转字幕的方式。虽然我不知道以后它会不会收费啊，但是我觉得它大概率上应该是会免费的。虽然不如剪映它的识别效果，包括它给我们字幕的这种排版要更好一些，但是我觉得作为免费的话，它还是非常不错的。那它到底是什么样的软件呢？下面就请大家跟我一起去到我的电脑屏幕上，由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软件到底是谁，然后它到底该如何的使用。OK，Let's go。OK， 大家有没有看到当前的这个页面？这个页面我觉得大家应该非常熟悉啊，可能很多小伙伴平时在公司的时候都会用到这个软件。对了，这个软件呢就是钉钉，大家也都知道啊，这个钉钉上其实它是承载了非常多的应用的。简单给大家看看它的常用应用里边，比如像云盘、邮箱、签到、公告等等这些，这个都不属于今天我给大家介绍的这个范畴。今天我主要是想给大家介绍如何的把我们的视频给导出去。OK， 那么大家看一下下面的这个地方，就是这个会议，我们点开之后呢，就能看到发起会议、加入会议、预约会议、直播、在线课堂、闪记、盯闪会这7个选项。那么我们想要实现的这个功能它在哪儿呢？它在这个闪记里边。点开之后，大家应该就能看到我的内容里边的这些东西。它总共是分为2个重要的地方，一个是我的内容，还有一个是共享内容。共享内容这个咱就不看了，因为平时可能真正用到这个功能的地方也比较少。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目前所给大家看的这个我的内容里边，总共有2个视频。第一个视频是欢迎使用钉钉闪记，这个是它自带的。还有一个就是我自己的视频，这个视频呢是我在上一期的时候录制的，就是关于徕卡 Retina Pro 2的使用体验的分享。这个其实我之前就已经上传上去了，所以呢在此我就不再一次给大家再上传了。但是我需要大家注意的一点是这个地方，就是它所支持的这种音频和视频的格式。因为大家都知道啊，如果说你的视频比较大的话，你完全可以把它导出音频，通过音频去转入，然后最后导出SRT 的这种格式，再导到视频里面去就可以用了。但是如果说你的视频没有问题的话，很小，那我们就直接可以把视频传上来。这个地方它支持的这个视频的格式有 AVI、WMV、MOV， 然后 MP4、M4V 等等等等这些方式它都是支持的。但是大家需要看一下，它最多可上传4GB 大小的文件。也就是说，其实钉钉在让我们使用这个功能的时候，它其实已经做了一定的限制，就是它让我们只能上传
4G 大小的这个文件，只能在4G 以内，但是不能超过4G。这一点呢，其实就不是特别的友好了，因为我们通过 4K 拍出来的视频，怎么着也得超过4G 吧，对吧？但是没关系，如果说你的视频是超过4G 的，那就请大家看一下我之前的那个视频。之前的那个视频，我给大家介绍了一款这样的应用 ，Headblock 这个应用。通过这个应用，可以把我们的视频无损的压缩的非常非常小。这个其实大家可以去使用的，没有任何问题。OK， 再回到我们的这个视频里面来。因为这个视频我之前已经上传过了，所以在此就不给大家再次上传了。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上传我们一个新的视频。点击导入，然后选择是导入本地文件。导入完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随便选择一个文件，就比如说，像这个文件 MP4 格式的文件，点击打开。OK， 点击打开完之后，它会有一个上传的过程，上传完成之后就是这个样子。它会在上传的过程当中就会去给我们去实时的编译了，这个我们就不需要管了。等它编译完了之后，它就会显示成为这个样子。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它后边的这个功能，一个是分享，还有一个是更多。更多其实就只有一个功能，就是删除，那就不用看了。接下来呢，我们点击这个视频进去，大家现在所看到的是转文字的这个界面。这个界面应该大家都会非常熟悉啊，用过语音转文字的这种软件的话，应该都能见到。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转出来的这个效果和它的这种格式，其实并不是特别符合我们所要求的那样的，所以我们需要对它进行2次的一个编辑。点击上面的这个编辑，我们就可以对这些文字去进行编辑了。大家看一下，像这句话，我觉得比较完整的，我可能就会保留。但是像这一句，它真的是好长啊，然后我就在后边选中，然后敲击回车，它就会换到另外一行里边来。OK， 就这样子。然后我们把我们所有的这些字幕统一的都改一下之后呢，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地方播放，然后去看一下，还是 OK 的，这个播放的效果还 OK。然后呢，当我们把我们的字幕全部都整理完毕之后，再看一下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其实它有一个原语言是中文，然后我们可以把它翻译成其他的语言，就比如说像英语、日语、韩语，包括像意大利语等等等等这一些，可能平时用到的最多的就是英语。我点击一下，点击之后它正在翻译过程当中。OK， 翻译完了，翻译完之后就是这个样子。我们再来播放看一下，看到没有？这个地方其实它就有了这个英文的字幕了。OK， 那我们还是把它换回中文吧。换回中文之后，我们如果想把它导出的话怎么办呢？点击这个地方，然后它有3个选项，点击这个下载到本地，它会让我们选择导出什么内容。第一个就是导出视频的文件。这个导出视频文件是一个 MP4 的文件，它会把我们的字幕内嵌到里边，但是其实这个我用的非常少，我怕它的视频的清晰度不是很好，我只会用这个，就是闪记的结果。这种闪记的结果它可以分为2种格式，一种是这种 DOCX 的这种格式，还有一个是 SRT 的。平时我们用作字幕的话，大多数应该也都是 SRT 的。选择完 SRT 之后点击下载，然后它就让我们选择下载到什么地方去，很快它就会下载完毕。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把钉钉缩小一下，打开我们经常用到的人人异世界。OK， 打开之后呢，
我再把这个 SRT 的文件拉到这里边来，松开。这样的话呢，大家就能看到我刚才通过钉钉导出的那个字幕了，就是这样的。然后点击确定，我们又可以在这个人人异世界里边去对这个字幕进行一些更改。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界面。OK， 这样的话呢，我就给大家介绍完了如何通过钉钉去导出字幕的这种方式。其实我觉得这种方式呢，还是相对而言挺好用的，至少它在剪映之外又给我们提供了一种新的方式。这种方式呢，并且还是免费的。一旦说剪映我们不能用了，那我们完全可以通过钉钉使用这个闪记的功能，把我们想要的 SRT 文件的字幕给导出来，然后再通过我们的视频软件再导到我们的视频里面去。我觉得这种方式对于我个人来说还是能够接受的。另外，我觉得它的一个比较好的优点就是，它不光能够给我们导出中文的字幕，它还可以给我们导出像英文、西班牙语、意大利语等等等等之类的这一些语言的字幕。我个人感觉，如果能导出这些字幕的话，就特别好了。因为毕竟作为视频博主来说，自己的产出和自己的内容，不单单只是想给我们大陆的这些小伙伴观看，其实也想给到像欧美啊，包括像一些其他地方的这种小伙伴观看。毕竟在 YouTube 上，我们是一个面向全世界的这样的一个平台。这样的话，其实我们的受众才会一点一点的去增多。OK， 通过钉钉闪记这种方式导出 SRT 文件字幕的这个方法呢，我已经教给大家了，希望感兴趣的同学呢能够去使用一下，我个人感觉还是不错的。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呢，欢迎订阅我的频道、点赞、转发，同时呢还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那个小铃铛，这样的话呢就不会错过我每一期的精彩视频了。同时大家还可以关注我在国内的 B 站、抖音，还有西瓜视频，为我多多的点赞、分享，一键三连。好了，今天的视频呢就给大家录制到这个地方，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拜拜。